的好吃的好喝的，江姑你好好保养保养。哎呀我的脸呐！哎呀我的屁股啊！哎呀这谁真不长眼呢，这是你这谁眼都出去了，我问我谁呀，这是你他那事儿你弄啥的黄的给湿泡了。他大娘我都是去找你嘞，找我弄啥了，你去绿苑城参加比赛嘞，你准备的啥长短啊，你要说这了，我想唱曲剧皇后张新芳老师的那个秦桧好比一只虎陈三娘了。咦那段戏个老高啊，你勾住勾不住啊，我试试吧。那你试试吧。陈三娘秦桧那一段秦桧好比一只虎。那我一唱吧，那启禀芝麻官上边高明夫人她和秦犀牛的唱段懂不懂？哎那中试试吧。你给我当了称呼吗？哎那我当我试试吧。试试吧。试试吧。秦犀牛的唱段啊。Thank you.
够有激情。哎，那等会儿摆八字看你，我知道。摆八字就好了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专业性看曲剧的微信公众平台。首先我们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再点击底部的公众号，然后输入曲剧七八，曲剧七八，记得是拼音曲剧七八，然后点击搜索，然后点击曲剧名段精选，然后再点击底部的关注。关注完之后，底部有一个菜单曲剧精选，然后点击进去，这里边都是曲剧的名家名段，赶紧进来观看吧。